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脸猫猫姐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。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。第二集，你可以使用这些选项去筛选广告，比如说你可以筛选 Shopify 店铺的广告，用于产品调研，或者你可以筛选出某个特定广告商的广告，还可以在这里输入特定文字甚至评论来搜索相关广告。这个工具很有用，不过费用比较贵，每月$149。再说回这家店铺，虽然他们是一家 general 店铺，但他们一直是集中在一个产品上面做广告的，主要是利用 FB 广告引流，然后很注重广告内容的原创性和有效性。从 YouTube 和 Facebook 找的视频是没有原创视频的效果好的，而且至少也应该稍微修改下，不要原封不动的用别人的。而且他们一直在不断的测试广告变体，视频的片头、封面图、广告文案、标题等等，他们一直在使用不同的视频片头，以对不同受众保持吸引力，从而保持广告效果。比如说一个广告对男人和女人有吸引力的点是不同的，可以针对不同受众采用不同内容。为什么视频片头这么重要，需要一直做测试呢？它是一个视频前3至4秒的内容，当受众看到广告视频的片头时，如果被它吸引注意力，就不会再去浏览其他内容。好，我们来看下他们的广告。在 SP 输入广告商 Little Style Shop，添加广告文本 Posture， 因为他们还有很多其他的姿态矫正器，用 Posture 搜索还可以看到其他广告。排序选择 Date Oldest on Top， 也就是根据广告时间顺序的排列，从前往后排。然后我查看一下结果，左边这个就是他们的第一个广告，发布于2018年7月29号。仔细看会发现这个广告是盗用的别人的，因为可以看到产品上面有别人的 logo。 这个广告只有10个赞、3个评论和4个分享，广告表现很不好。然后我们再往后面看看，后来的广告就很厉害了，有16000多个赞和171个评论，进步非常快。那么他们做了哪些改变呢？首先是换了视频封面图，这个视频封面图展示了一个人弯腰驼背看电脑的射线照片，是不是看着就很难受？哎，恰恰这样能吸引广告受众的注意。然后视频内容也是原创的，是好几个人使用产品的录像，并加上了字幕说明。其实要制作这样一个视频也是很容易的，只要找几个人协助拍摄就可以了。这个视频可能就是他们自己人拍的。然后他们又开始测试变体素材，还是这个产品，距离他们刚开始测试不过才7天而已。10天之后，他们又开始测试新的广告片头，还是之前的广告素材，但是更换了片头，封面图换成了使用效果对比图，左边没有使用产品之前的照片，颜色是冷色调，侧面看驼背很明显，无精打采的样子。右边是使用产品之后的照片，颜色更加鲜艳一些，侧面照是很挺拔的，感觉更有精神。这个视频应该是发布在广告扩展期间，有50000个赞和17000个评论，非常厉害。仅仅是在片头做了一点点的修改，就会有这么巨大的变化。这个产品测试后1个月，他们又更换了新的广告素材，一个新的片头，是在姿态对比图前面加上了颈肩部位的 3D 动画图片，片头有吸引力，视频内容也更充实了。在1个月内，他们已经更换了4次广告素材，广告文案也做了一些修改，结果是广告的参与度大大提升。这个店铺成功的秘诀是什么呢？是通过大量的广告测试，不断的定位新受众，不断的检验广告效果，
总结一，成功的店铺会选择集中测试更多广告，而不是测试更多产品，这是大部分人会犯的错误。刚刚也看到了这家店一开始测试时并没有很好的素材，然后广告效果也很差，但他们没有马上放弃测试广告，而是使用更好的广告素材，这是他们能够成功的关键因素。二，成功的产品要能够满足这几个标准。高需求，能够解决问题的产品需求一般不差。这个姿态矫正器能够纠正不良的肩颈姿态，对人们的体态和健康都有好处，所以可以卖得很好。实体店没有这个产品，实体店暂时还没有卖这个产品，所以在网上有可能引起人们的喜爱。新颖独特，引起注意，新颖独特的产品及产品广告可以引起人们的注意，这一点很重要。利润空间大，选品的时候要有比较大的利润空间，产品定价最好是进价的3倍，这样可以保证盈利。三，制作出尽可能多的原创性广告素材，并附上水音。广告视频的片头要能够抓住受众的注意力，多测试不同的视频片头。四，良好的客户服务做保证。良好的客户服务能够给顾客很大的购买信心，尤其在产品扩展的时候必须有良好的客户服务做支撑。如果是我来做这个产品的话，我会怎么做呢？他们在广告和产品上面的做法很值得借鉴，不过我觉得还有一点可以再加强下，那就是这家店铺其实可以在品牌形象上多下功夫，是不是可以建立一个关于姿态矫正的品牌，注重提高这个产品的品牌效应，提高顾客对我的信任，增加回购率，还能提高转化率，对不对？一举多得，因为品牌发展好的话，还能够吸引投资和收购，店铺的未来会更有价值。